11月来东京旅行，如果有时间，一定要来箱根享受一下日式温泉酒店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在这个季节出生的缘故，我特别喜欢秋天的凉爽干燥，是最适合出门游玩的季节。本周正好赶上日本的法定节假日，所以毫不犹豫地预约了箱根的温泉酒店。从东京开车到箱根只需2个小时左右，并且这边设施丰富，适合文玩。文玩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不用很累的爬山，坐坐缆车，划划船，看看风景，拍拍照，很休闲，非常适合带家人小孩一起来。虽然白天天气很好，阳光照在身上很暖和，但温差大，到了晚上山里会很冷。这种季节出行，推荐你们带一件3合1的冲锋衣，就很适合现在这种温度比较难拿捏的季节。感受完秋天的风，可以早点入住酒店，感受箱根的特色之一天然温泉。如果你订的温泉酒店足够好，还可以一边泡温泉一边享受日落。温泉酒店的晚餐就是另一大特色，感受日本料理的魅力。怎么样？就好像什么神州料理，传扬型的这个料理的形式。好吃。Yes。太爽了，孤山巅峰。来东京旅游的朋友们一定要来箱根玩一下，感受一下日式温泉酒店，绝对物超所值。